我阿叶没死，谁敢上香？奴亲眼看见阿郎被山匪追杀呀！殷世峰行事张扬，这才招来了山匪眼红。如今落了个尸骨无存，都是他咎由自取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各位怎可乱下定论？你阿爷与我借了300贯，你要不替他把钱还上？你一个小娘子，终究不堪大用。不若将这宅子交于我，三父自会替你打点一切。你休想！这300贯还未有着落。就该是先我。我萧家的东西，还轮不到你们惦记。上景烨，这不是长安第一生母萧家郎君吗？听说他两家素来不和，此事和萧家有何关系啊？殷世峰已经将殷家财产尽数抵押给萧家，这契书便是凭证。殷心月，这里的一切，包括你，今后都由我肆意处置。带走。我随你走。3个月为期，我定还上我阿爷的债。望郎君，手下留情，不要将我殷家祖宅转手他人。许年了，未曾想再见到你，竟是以这样的方式。殷昭，却殷家女为妻，为何？若不是他殷世峰，你怎么？照做。债务可还，勿盈于心。既习衣10载，或凭计谋生。这些年过去，他竟还愿意成全我，但物是人非，这份情谊叫我如何偿还？你好，这铺子可是要租赁？来，是贤兵，侄娘，住手！他快临盆了，贤兵发作，伤害更大，我能处理。若有闪失，你承担得起吗？这可是人命！贤兵最怕的就是拖沓，半炷香内他醒不过来，即便就算医者来了，他的孩儿也会胎死腹中。信我。侄娘，好点了吗？怎么样？多谢娘子救命之恩，来，多谢东家。
抱歉，是我着相了，不该怀疑你，差点害了他。你也是救人心切，何谈对错？娘子可是来租铺子的？是的，不知令金如何？啊，这位是东家，你可问他。既然你救了真娘，我们也不愿欺瞒你。这坊里的男人们都去戍边了，剩下的多是妇孺，怕是做不成生意。附属，如此甚好，我租。令金先付3个月，之后每月1付，可好？娘子，你可想好了？对，我要开一家女科医馆，专治。不可。若是寻常生意，租你便租了，但医馆是人命关天之事，女子行医抛头露面，会被视作越矩。很抱歉，即便你救了真娘，我也不能将铺子租给你。我知东家的顾虑，你也别着急回绝我，好好考虑一下，明日我还会再来。东家，要不是因为这位娘子，我这胎可能就保不住了。方才连我都没能轻易让他就诊，何况旁人？你知这世道的目光。喝什么喝？我好歹是这府里的主母。发生什么了？沈郎，你来了。姐姐刚才逼着我喝药，说我若不喝，便要罚我归祠堂。可那药可是绝子药啊！我没。天天在外面抛头露面也就算了，自己生不出孩子，还要把后院闹得鸡犬不宁。你为何不听我解释？哼，你一个商贾之女有什么实话？你老老实实在家抄经诵佛，为我沈家积福，这才是你作为主母应当做的。明日我会将抄好的经文供于佛堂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记得每日诚心诵读一卷，莫再惹是生非。记住，只有贤良淑德的女子才配做我沈家正房。哼，这月的钱呢？近来生意冷淡，只有这些。就这点出息。东家，真娘子，姨娘子。苏娘子这面色看起来不大好，是身子有何不适的地方吗？不劳费心了。苏娘子，可否让我看看？苏娘子平日里可是经常小腹冷痛，腰膝酸冷，畏寒肢冷。这么按着会痛吗？月事量少，暗黑有块，淋漓不尽。殷娘子，还是不要多问了。苏娘子，月事之事，并非什么羞于启齿之事，不必避讳的。可否让我看看你的舌苔？苏娘子是小产后包宫受损，气血双溃，淤血内阻，冲任损伤。若不及时调养，恐怕会终身不孕。我夫君亦有其他打算。
还是不劳姨娘子费心了。就算家有妾室承欢，也莫因他人的凉薄而自弃自己的身子。这3招药方，可采药食同补之法，辅以熏蒸外敷。另外，我再给你制一些坐导药，你可以纳入私处，然后。禀郎君，姨娘子想开女科医馆，看上了长乐坊里的一家茶房，不过租赁并不顺利。去，给我查查这茶房的底细。是。甄娘子，姨娘子，你可算来了，姨娘子。甄娘子，是发生何事了？你救救东家吧！我昨日去送药，被沈府的人挡在了门外。沈渊向来顾忌颜面，就算平日苛待苏娘子，但是他从未像昨日那般将我拒之门外。我怕东家如今处境堪忧。你先别着急，慢慢说啊。实不相瞒，我是东家从小带在身边的贴身丫鬟，所有人都以为他沈渊为人和善，夫妻和睦，但实则他专横暴戾，人面兽心，时常打骂东家。什么？姨娘子，你医者仁心，你想想办法救救东家好不好？姐姐不知道吧？从你嫁入沈府，沈郎就没打算让你有子嗣。你没了那孩子，也是他的主意。谁让你们苏家始终坚持孩子跟苏醒？与其浪费这钱，倒不如给我和沈郎享着福去。来，救救我们的孩子，夫君，求求你！你叫啊！叫啊！做事有千般苦楚，要隐忍，要贤良淑德，万不可给苏家丢了脸面。姨娘，姨娘，你素来明白事理，今日为何如此糊涂啊？哎，是，我最近是疏忽了你，那只是因朝中那这个事务压力太大，所以我对你态度不好。你可能原谅我，我日后一定好好补偿你啊！这些话你说过太多次了，我明知道你是个骄奢淫逸、虚伪贪婪、趋炎附势的小人，可我竟期望有一天我能够改变你。我错了，你永远不会变的。你就像这腐烂房梁里的蛀虫，注视着苏府的根基，也注视着我的人生。闭嘴！你总是这样，区区一个商贾之女，却这么盛气凌人。放开我！苏家倚仗我行了多少遍礼，你怎可如此不知好歹呀？啊！放开我！
你若再敢寻死，我定让苏家万劫不复！妾知错了，往后再不敢忤逆夫君，愿夫君宽恕。今夜子时，我在后院接应你。郎君，他那边怎么样了？铺子东家正是西施令沈大人的夫人。沈园？正是。据探子来报，殷娘子付了1辆马车的定金，等候在沈府附近。胡闹！苏姐姐，你先找个地方先住下来，回头再想办法转移户籍，往后他便不好再为难你了。下车。还不快下来！1、2。沈大人，夜寒露重，何苦为难一个弱女子呢？她既已决意离去，强求只会徒增怨怼。苏姐姐，去意已决。深夜诱拐官眷私逃，该当何罪啊？回大人，按律当以流放3000里论处。我跟你回去。常大人，往这边走。这不是沈大人吗？好生热闹。哎呦，这不是吏部张大人家的郎君？两位来的正好，这沈大人分明答应让我和苏姐姐去江南游玩，可不知怎的，突然就反悔了，害我白白给苏家准备了那么多的贺礼。沈大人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既应了小娘子，又怎好当众食言？这传出去，岂不是让人说你失了体统？哎呀，我不是觉得深夜太过仓促，总要准备妥帖些，免得路上不便嘛。行了，我知你夫妻2人琴瑟和鸣，这些个琐事啊，还是让他们妇人操心去吧。良宵苦短，不如随我去明月楼共饮一杯。喜不快哉？走走！哎呀，不说了，走走走。还去喝花酒。郎君，胆大妄为，这般擅自行事，可曾想过后果？今夜若稍有差池，便是万劫不复。他若扣你个挟持官眷之罪，连萧家都护不了你。我在跟你说话呢。再来一次，我还是会这么做的。你，多谢郎君今夜的成全。两位别为我再起争执，
沈渊虽待我严苛，可终究是朝廷命官，今日之事他定不会传出去。明日我便启程回苏家，定不会连累殷娘子。苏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这么说，我既这么做，怎会怕牵连？苏姐姐，还是别回江南的好，先安心养病，以免你爷娘见了心疼。殷娘子为何待我至此？起初我确实是为租下这铺面日日叨扰，但我得知你的处境，我岂能坐视不理？这世间对女子本就苛刻，若人人都只知明哲保身，那女子如何杀出一条生路来？殷娘子大意，这铺面无需令夫令姬，算我直接入本可好？我愿与殷娘子共担未来风雨。我定不会辜负苏姐姐的期望。只是我暂时还不便大肆露面，一切还有劳殷娘子打理周旋。你放心吧。不知主家意向如何？我若不允，你难道会答应吗？未曾想殷娘子竟与萧家有这般交情。没有，我只是在他家再不，她是萧家未来的主母啊。祖母为萧家操劳了半生，这郎君的正妻本该由柳家的人来担任，可这如今却把那殷家娘子带回了家。落魄少女不足为惧，况且云中认定其父为杀父仇人，还指不定留他到几时。我们静观其变即可。云州似乎比往日多了些朝气呢。新娘子如今啊无依无靠，你身边又缺一信得过的人。这东跨院许久没住人，不如让我那侄女住进来，陪殷娘子说说话，可好？东跨院湿气太重，不宜久居，就不劳烦表妹了。大娘子既惦记柳家，不如回柳家帮衬帮衬，免得在这府里憋闷。而突然感到身体不适，就先回去休息了。还能有娘子？看着也不过20出头，谁知道能耐如何？莫不是来骗钱的？哎，这世间啊，哪位医者会传授医术给娘子啊？无非啊，也就是要婆稳婆的活计啊。哎，这位娘子啊，你若是不信的话，我可以先给你诊脉试试，怎么样？我可不想，不想做食药鬼遭祸。走一走，看一看，长安第一家。又来了，走，接过去。这两个高起来了。2、3、4来了，对。什么女子行医，不过是借名头招摇，竟会耽误正经医者的生计。长此以往，医道尊严何在呀？听医者所言，不知医者以为何为医道？
继续说。医道乃济世之业，岂容妇人沽名钓誉？纵有萧家撑腰，也不过是乱了纲常。若真有本事，怎不在此开方诊脉，还要请我来？医者此言，甚合我意。这半月持续腹泻，每日需如厕3、4次，皆为稀便，且周身乏力，连针线都拿捏不稳。参苓白术散，健脾止泻，3剂便可见效。等等，阿嫂方才所言，每日如厕3、4次，皆为稀便，还周身乏力。夜里睡觉的时候，会不会觉得肚子闷热，还出汗？吃粗粮还好，一旦吃一些油腻之物，就会更加严重。所以你这半个月碰都没碰。娘子神了，这都被你说中了。手给我。张嘴。湿热内蕴，久泻伤脾，肩带细弱。脉细弱，是脾虚无疑。妇娘久居方室，日日久坐缝补，脾胃运化无力，必是脾虚湿运致泻。单纯脾虚脉，该是细弱无力且偏迟，应该手心发凉，但阿嫂的手心还偏热，是湿热内蕴，久泻伤脾，才肩带细弱。参苓白术散治湿，不但不治病，还会把湿气往死里堵。一介女流，能懂什么医理？我看你能开出什么惊世之方？你师承何人？师承无名。怎么可能？这方子不治不爱，返祖得意，定是高人所授。医者各有所专，本当同心济世，为百川而奔海，岂能因门第性别涉险？你幼于长进，只会固步自封。都怪吾目光短浅，明日必再寻一位医者坐诊。今日之辩，非为胜负，实为正本清源。女子行医，不求凌驾于男医之上，只愿共扶陈科。掌柜道，亦无需因今日之事更坏医者，寒了医者之心。殷娘子果真是胸襟若海，反照出她止于行迹，诱于成见。多谢殷娘子赐教，使在下固步自封了。今日使之医道无私，唯在济世救人。郎君可会怪我方才言辞过当，砸了你元安堂的招牌？义志在理，何来过当？你好，看一下长乐坊女科馆。你好，长乐。阿婆，阿婆。哎，你这娘子做什么？哎，别乱来！他一把年纪，要是有个3长2短，那你……竟真被他救回来了。阿婆，若遇身子不适，莫要应承。长乐坊女科馆随时恭候。长乐坊女科馆专治诸般妇人陈科，针药病湿，立见功效。抢生意抢到人门口来了。小娘子年纪轻轻，胆量倒是不小。您来的正好，这位阿婆本就气血两虚，又上了年纪，让她在外久站，你也不怕？我们这是大医馆，每日病人多，顾及不暇在所难免。不在这儿排队，难道要去你这劳什的女科馆不成？医馆乃济世之所，如此一往，若遇急症，岂非延误病情？
我还没说你在我医馆门口动真，你反倒是教训起我来了。你莫不是让我见死不救？是啊，说的对呀。哼，你等着！这就是那劳什子女科馆。你是昨日的？去把你们东家叫出来。我就是东家。女的？哼，怪不得如此不懂规矩。这打开门做生意，可是要先拜会行会的。你这私设医馆有违行规，怕是开不得了。嗯。慢着。你又是何人？掌柜的，昨日在明月楼可还尽兴？什么明月楼？没听过。昨日有人在明月楼宣称济安药堂是他当家做主，还说家里那母老虎不过是只会叫的狗。我还以为是您呢，这身影怪像的。是吗？你胡说什么？挪用药堂款项，挪动药堂款项，养别宅妇，养别宅妇，排挤良善什么的。啊，还做这些啊？定都是我吃多了酒，记错了人，不作数。吃了记错了吗？真的不是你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谁，反正不是我。走，走。不是你啊！多谢娘子解围。这长安城里，多一间良医坐堂的女科馆，总比处处都是像济安药堂这样只知谋利、打压同行的医馆要好。娘子谬在，不知可是身体不适？里边请。可否摘下面纱一看？你中毒了。我知道，这是明月楼特制的熏香，说是可以让人玉骨冰肌，更得达官贵人喜爱。丹砂，这香薰还有丹砂。长期使用此香的人，情绪会淡漠，少有反抗情绪，面色苍白，甚至腹中绞痛，呕逆不止，神志混乱。这不是玉骨冰肌，是中毒导致的肤色苍白。楼里一直暗示给大家服用止痛汤，我亲眼见到有人对止痛汤癫狂上瘾。给我药吧！我深知止痛汤不简单，给我药吧！所以只能偷偷倒掉，在夜里辗转难眠。我自幼便被卖作贱妓，身不由己。这是方子，谢谢姨娘子。娘子，如果可以选择，换一种活法。
阿郎，再来一杯，再来一杯。阿郎，再吃一个。阿郎，来，好酒量。停！你先出去，我要和这位美丽的安吉查克独处一会儿。再来一杯。走。出去啊！快点走！阿郎，来，我给你倒。慢点。你知道啊，我一直就特别的欣赏你。来吧，今晚就让你好好试试我的手艺。阿郎，今天感激不尽，只是今日不太方便呢。你怎么了？哎呀，就是这娘子每月都有那么几日的嘛。阿郎您这般体贴，定然会理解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如此的不凑巧啊！不如我帮你看看吧。阿郎，我看看。阿郎越是污秽，越是污秽，怎能脏了阿郎的手？您若是不信，便叫妈妈来仪证虚实，好不好？阿郎。哟，这是怎么了？妈妈，妾今日来了月事，阿郎偏是不信呢。妈妈，您一直在找的鎏金簪子，我已经买到了。哎呦，他呀，淘气的很，跟您开玩笑呢。开玩笑，对吧？喂，阿奴，跟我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风月场所，你去过吗？没去过。事态紧急，你这样扮作我的夫君，换身华服，走。这合适吗？不是，风月场所你不许去。哟，我们这儿可不兴接待小娘子，您要是有需要，去隔壁吧，那儿有俊俏的小郎君。保姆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我这夫君还在身侧，我们呀，就是成婚已久，你懂的。小心些新趣。我听说这明月楼有位头牌，甚是懂得助兴之术，特来请教一二。哦，夫君啊，不是你说的吗？日子过久了，甚是寡淡，想学一些新鲜。你现在又扭捏上了，叫妾一人在这羞人啊！夫人果然善解人意，为夫的错，为夫的错。讨厌！这头牌今儿被人包了，要不给您二位安排别的娘子？凡事总有个先来后到的事。我夫君最是心软了，既然让我们将就，那我们就将就吧。您这边请，您请。有没有骗我啊？我知错了。为什么要骗我呀？求求郎君饶了我。
得了招兵还想来伺候老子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他身上怎么那么多红点儿？是不是得了脏病？啊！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苏阿郎息怒，定是昨日换的香料引起的皮肤不适，今天这就去请医者。他们又是谁？夫君，好吓人啊！好了好了，是保姆将这患了脏病的人丢给这阿郎，莫不是当他是西域来的，就可以随意侵入了吧？娘子莫要胡说呀！我若是有半分差池，你这明月楼，我一把火给它烧了！已经给了这么多钱，还能要回来吗？哎，咱们府上缺一个施药的药奴，反正他命不久矣，不如就带回去玩玩，怎么样？你既然已经开口了，那便带回去吧。你们，我这个人啊，不爱做亏本买卖。妈妈既然不愿意，那就陪她一起来府上做奴，好平了我这心里的账。娘子将人带走吧。阿农，是。新月，这可是那种病，若是放心吧。行啦。多谢姨娘子几番大酒。这是……虽然我希望你用不到，若有一日你遇到必须要面对，但又不想面对的局面，它许能护你一时。明日我就放出话诀，说你因施药而死，焚尸于城外，届时你便能脱身。毕竟是传染病，他们不会怀疑的。我已过花心之年，像我这般贱籍女子，即便是死在外头，妈妈也不会在意的。那你往后又当如何？长安虽大，可却无一处可容我立身。我这医馆远离明月楼，你若不嫌弃，可以留下来的。我教你识药理，学脉案，人生在世，几时开始都不算晚。原本娘子们对带下病就讳疾忌医，往后若是有人知道女科馆还收留了明月楼的人，更不会有人敢来女科馆，这对女科馆的名声必然有损。这位娘子所言极是，我自小便被卖到阿扎地界伺候人，不听话就羞辱、打骂。可
可笑我本就是任人践踏之命，怎么能起这不该有的念想？妄想堂堂正正立于人间。如今得见一丝天光，已是上苍垂怜。若我再毁了女客馆的清誉，反倒辜负了姨娘子一片人心。我还是离开，寻一偏僻之地，了结此生吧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苏姐姐，倒不必这么绝对。这小娘子啊，小看了自己这一身本事。或许她这一身的察言观色、温言软语的本事，能在女科馆派上大用场，也不妨先留下她试试看。如此，便多谢娘子们收留了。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？你先去井边把药材淘洗，再晾晒一遍吧。好。我已经弄好了，还有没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？没有的话，我就出去走走。哎，你。我亦可覆面，只笑不露真容，旁人又怎知我是何人？你与我，怎得相同？苏姐姐，你就让他去吧，总在后院待着，人会闷出病来的。你去吧，早点回来。苏姐姐，有空啊，你也得出去走走。如此，终究不是长久之计。我若被识破身份，不过被沈渊抓回去毒打一顿；但他若被明月楼的人寻到，不只是他一人之祸，不但砸了女科馆的招牌，更有可能会牵连诸位娘子的清誉与性命。那就水来土掩，兵来将挡，怎么样？好啦，顺其自然，迟早要面对的。这接连几日无人问津，这女科馆真有可经营之处。即便是寻常生意，亦有冷暖起伏。医馆不似那明月楼，女子隐疾甚多，定然羞于启齿，没那么容易。苏姐姐这是在笑话我，见惯了明月楼的迎来送往，不懂医馆的清冷坚守。你我相识不过几日，林娘子还是唤我苏娘子为好。苏娘子所言极是，苏娘子端方持重，不似我轻浮浅薄，行事却总带三分风尘气。胡搅蛮缠，还请老粉继续寻找我爹的下落。放心吧。今天天气真好啊！怎么一个比一个脸色难看啊？我只是担心医馆生意，却惹得了苏娘子不快。林娘子久处烟花之地，难免浮躁，我也经此劝解2句，以免日后惹出不必要的麻烦。变幻来去自有因缘，心急不得。进入了女科馆，我们便不再是那飘贫无根之人。这眼下少些喧扰，也是读书习药的好时候。苏姐姐，你我皆知，这世间女子困厄都由何处而来，莫要苛责太过了。
我何尝不知世间女子立身之难，只是怕一招不慎，便满盘皆落。从前种种，譬如昨日之死，如今林娘子重生，便不能再行险踏虚。我林燕阁虽出身卑微，却也知今日的平静来之不易，既蒙两位收留，自当以诚心立身，岂敢因私累众？好啦，那往后我们就齐心协力，将这女医馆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一步步做大做强。皇夫是有多难求，大仙说喝完就能生男娃。你要是给我生出个赔钱货出来，我就打死你！真娘，真娘，别拍，娘，我来。你疯了吗？怎么能给人喝这种来路不明的东西？快去请稳婆来！来不及了，燕哥，去取热水，还有干净的布巾。求求，我想生。但我做不了这。没事的，我们都会保护你的，没事的。真娘子，信我。真娘就嫁到我家来，她就是当牛做马，也轮不到你们外人来管。若是这胎生了女儿，我定不会让她好过。你若再进一步，我便放火烧了你家这院子，让你带着那些个什么转胎秘书到三地府去吧。药箱里面有草药，拿到炭火上去烘热，敷在他腰上。孩子胎位不正，跟着我说的做，上手，吐气，吸气。二娘，你再见！二娘，你不要离开我！真娘，你不是为生男而活，亦非为育女而死，你是这世间独一无二的真娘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真娘是个小郎君。哎呦！果然是个带把儿的，祖宗保佑！就算没有转胎秘术，该生男孩自也会生男孩。这次算你立了一功，往后要是再不听话，就别怪我不念今日的情分。阿婆是忘了，真娘自幼跟着苏东家长大，这将来郎君要娶亲，这聘礼都得我们准备。若是真娘有什么不妥，不知到时候
谁来操持这婚事体面？这月药材支出比上月多了3成，英语却……谁叫我们姨娘子啊，心太软，来求诊的贫户10有8九都减免了药钱。这次2颗鸡蛋，下次3把青菜，再下次怕是要把枕头都贴进去了。那倒也不会。哎，我一知钱帛于医馆的紧要性，可他们仅是为了健康活着，便也是拼尽全力了。我也不能见死不救，是吧？你呀，倒是让我这账房先生头疼。善心不减，财帛有增，才是真本事。总得留些盈余应急才是。唉，寻常妇人都怕男医，可还有些妇人连女医都怕。就比如那些被刚赎身的姐妹，或是富人家的妾室。他们既怕花了钱不见效，又怕病情外传。若客源能打开，自然是好；若来女科管的都是处境这般复杂的女子，那有没有种办法，无需面诊，又没有忌讳，咱们可以制成药煎，配好药材送上门去。外用的药倒是可以啊，没有忌讳。在家也可以自己弄，可以一试。我们分作3等，上等供权贵隐秘之需，中等富人百姓使用，下等则施于贫苦百姓使用，换取他们的适用反馈。权贵。